我所理解的穿越，它是一种发展的速度，它不是科幻，它就是现实的。大家干活过程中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，大家搁这干活，不要拆特别多，一点点就行了，落下去之后再往下落。我叫邓坤，是中铁七局桥梁建设工程师，来西藏3年了。起落的时候慢点，要注意安全。从学校毕业之后，我一直从事桥梁工程，基本上都是这种连续钢构的特殊桥梁。所以3年前我主动申请到西藏，为西藏的桥梁和公路建设出一份力吧。刚开始爬的时候也是，第2天会肌肉酸痛，但慢慢习惯了，肌肉不会酸痛了，感觉膝盖有点疼。高原的桥梁建设难度都很大，这是一个危险又辛苦的工作。这里边的特殊结构物比较多，如果自己不亲力亲为，很多事情也不放心。所以我每天都要到一些有关键工序的桥段上检查。哎，大哥，今天的工作任务完成了，你上来检查一下。收到，我马上过去。我从来没有把这份事业只是当成工作，因为它的特殊性，关乎的是建设国家和生命财产安全的大事。我来了啊！低速运行。上线的速度快。看着自己建设的桥梁能够一点一点合拢成型，还是很欣慰的。这也是我们所有施工工人一起的梦想。在西藏工作缺氧累，但是心里舒服啊，是不是？加上这个桥这跨度又这么大，干着肯定很自豪。我是日喀则，梦想说大的话建设家乡嘛，说小点的话，就赚点钱养父母嘛。现在这条拉萨高速公路建成后，可以缩短拉萨到日喀则的通行时间，从原来的5个多小时缩短到2个半小时。我是做桥梁建设的，我是真的能够看到它从无到有，从慢到快，从落后到进步的过程。我所理解的穿越，它是一种发展的速度，它不是科幻，它就是现实。这座桥梁建成后，我一定会找个时间开车从这里走过，这就是对自己最大的奖赏。穿越西藏，这是属于我的故事。